来不及了，先把怎么这么多？先把要给妹妹的东西去。最爱的汽水，这个拿。还要去给哥哥送书，太好了。这个勉强能走去。玫瑰醋。关上吗 ？OK， 这太少了。别吃了，太危险了，扔掉，扔掉。小腿，这个可以吃。什么调料都不用放，只放这个大酱、黄豆酱。会快一点，看一下，加。你在哪儿呢？你在哪里？你怎么在这呢？这个汤真是有点咸的，酱放多了吧？分2次给啊！现在烫。这个面的添加剂为什么这么多呀？算了，不给哥哥就这个。还是这个面好一点。好大哥回来了吗？橙子，洗手哟！你把帽子扔我床上干嘛？语文作业是新编和生字本，然后呢还有数学就是一张活页。我生字本写完了。几个字啊？你的嗓子为什么天天都是哑的呀？没有哑。你不可能变声了吧？才还不到9，你声音很粗呀，你跟小时候声音不一样啦。你是变声了，不可能吧？你嗓子疼不疼？你声音变这样了，你自己不知道啊？雪梨已经吃过饭了，你等会儿就是吃炸酱面，3口5口就扒完了。吃饭别磨叽。炸酱面配米饭，米饭就1小口了。别动别动啊，小心烫到你。